4月6日晚，孙俪在其本人微博晒出了一张自己与小女儿多妹在春日赏花的照片。照片中，孙俪身穿牛仔上衣和碎花裙，戴着墨镜，看上去十分温婉。怀中的小女儿多妹扎着羊角辫，十分可爱。母女俩在花树下赏花，颜值颇高，画风十分唯美。网友们纷纷称赞这一家的颜值，人面桃花相映红。所以是姐姐拍的照片吗？多妈的气质是真的好，像一幅风景画，优美。哇，好温暖，多多好幸福，多多妹妹好可爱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